强者。还有戏吧？苍穹知道自己的心脏有问题，便培育了很多孩子为自己续命。走。他为什么救我们？给我救回来！物竞天择，弱肉强食，这是这个世界的性格，我们没得选。但我有。总有我这样的人做我该做的事儿，所以我也要做我该做的事。世间那么多弱者，你是救不过来的。别逼我！没有人可以改变这个世界，但总要有人站出来，阻止它变得更坏。